15000，没有2000，那照样。没有就2000，因为我是问运输他们做2000，然后他们写真的很奇怪，对啊，我们不知道他写什么，他说我们用那一片。强哦！哇！往前！没靠！差不多的哈。抓到！对。那个板子偏太多了吧？我那个车板。哦，这是我预估的那个价钱。忘记了。2点那种。因为我们的配置。对。好球！来！